老师传霸凌那个新闻是这样的，就是我在最后说一遍，真的老师重复，就是大家能看得出来，对吧？就是这个啊，就是前面以前这个他的就生活习惯，这跟我们很不一样，就很不一样。然后呢，就是也不瞒大家说，就肯定就是也会有一些摩擦在生活上的。然后后来我就觉得就这么下去不行，我就觉得就这么下去不行，就是不能把这个关系给闹崩了，那怎么办？你们让我就放着这个事儿不处理是吧？然后所以后来我就自己考虑了一下是什么样的方式会更好的处理，然后所以后来我也征求了他本人的同意虽然说就是当时其实还蛮困难的，因为要找到单独一个人的房子嘛，其实还蛮困难的。然后包括后来也问了有什么别的处理方式，但最后还是圆满的处理了。就是大家就难道没有说生活当中你不能跟所有人都强求人家来吸引你，或者你来吸引人家，对不对？我很高兴的就是我和这几个女孩子就能够在生活习惯上方面处得很好，我觉得这是一件很幸运的事情。你们要把就是女明星群体的女明星群4这件事情当成一个，这是4个很幸运的人。为什么？因为这4个人恰好就他妈处得来，你知道吗？你想想你们进大学的时候，一个宿舍那么多人，你有没有一种可能，比如说你们一个宿舍里就只有那么1个人或者2个人处得来，甚至有可能你们一个宿舍每个人都和每个人不对付，然后都是跟外班或者说跟那个隔壁的一起玩，对不对？对吧？就是至于为什么他处不来，那肯定我觉得对吧？大家都能看得出来，这个队长的话，他是有一些比较就比较个性，或者说是他一些比较形成自己的风格。我觉得就尊重嘛，这是人家自己的生活方式，我没有必要去对人家指指点点说，哎，我觉得你这样不对，你必须给我改，因为我们是对的，这是不是有点跌了，有点，对吧？所以说我觉得就像这种事情，就老大家就说霸凌什么的矛盾，以前肯定是有的，但那也是在，对吧？这也是在就是我没有思考这个问题之前然后我在思考这个问题之后，我就觉得这样处理的话，应该还是比较好的吧，比较好的。然后后来的话，就觉得就是这样处理下去的话，确实挺不错的，所以说，就本质上来说，其实我觉得就是我们4个算是运气很好吧，正好碰到4个臭味相同的臭傻逼，就每个人都傻逼的点都让人觉得那么可爱，真的运气很好。哎，可惜了，运气很好，也还是凑不到一块儿，你们都快点去死吧！真的是什么时候能再出去一起吃饭啊？想了。就是这种事情，就是当然我知道很多时候大家说这种话也可能只是为了比如说攻击我，或者说为了一些别的目的。我当然也知道，我其实不跟，这很多时候我懒得跟你们计较，懒得跟一些人多费口舌，你知道吗？觉得有些时候说多了有什么用呢？就大家都心知肚明的，就好像在唱一出大家都心知肚明的戏一样。平时闲着没事了，我什么逼格，你什么逼格，我闲着没事，我在那里跟你唱那个戏，是不是多少有点看不起自己？所以说，就很多时候就懒得澄清就大家，但是就懒得澄清。今天因为为什么？今天就正好讲到这里了，就顺便澄清一下，以后大家也不要拿这种东西来烦我了，真的是。